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 Chapter 4实作笔记的意涵单元。我们是贱人 Recommend Goods 推荐好东西、好消息。按照往例，我们每一堂课的开始都还是要提醒大家考前预备的核心观念。做完的事情要有反馈价值，正在做的事情要有明确的目标性。随着计划进行，未来要做的事情必须呈现简化趋势。接下来我们就很快速的进入这个单元的核心。笔记不是抄书，笔记的目标到底是什么？其实很多人在做笔记的时候，常常会越写越多，越写越多，会让自己的笔记量在最后考前的时候变得非常非常多，就好像最后你自己生产了一本书一样。那我们笔记的目标其实只有一个，最重要的事情叫做简化阅读效率。重点整理无论用什么方法，都是为了快速回忆，并避免不必要的阅读。所以简化这件事情必须不断的精进，简化还要更简化。这就是在这个单元最重要的核心。在做笔记的时候，为了要简化读书的效率，所以我们才把原本课文里面觉得重要的，或是经过我们考试验证，发现那是常常出现的考题的观念，把它截录下来，写成重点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在你考试准备的过程中，一些重点其实慢慢的会内化成你的基本常识，也就是说，那些东西对你来讲已经是相当熟悉的内容，已经不再是重点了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我们的笔记必须不断的在精进，简化之外还要更简化。原本不懂的东西呢，必须善加利用考古题验证，在笔记简化的过程中慢慢变成常识，并从笔记上去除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记录方式有哪一些。第一个叫做关键字笔记，就是会被纳入题旨的字词，就叫做关键字笔记。等一下我们后面会稍微实作给大家看。第二个是表格笔记，就是比较适用于比较类型的资料，可以有一个对照组。第三个就是树状图笔记，前后因果逻辑关系的笔记，也就是说你在记录的其实不仅仅是重点，而是某一种逻辑思路。笔记的步骤，第一个呢就是你认为是重点的重点，就是我们优先会记录下来的笔记。在我们第一轮阅读的过程中，你认为是重点的重点会被你记录下来。在我们念完第一轮阅读之后，我们前一堂课所讲的读书计划，在我们念完第一轮的阅读之后，我们会开始写历届考题。那经过多年的历届考古题验证，你会发现一些你原本认为不是重点，却常常被考出来的内容，这也是需要补充的笔记内容。再来就是经过考古题去验证，有些重点，有些当初你在第一轮念书觉得是重点的内容，你觉得是重点的内容，却没有被考出来，这种内容就是需要被过滤的内容。你会发现这些内容根本就其实不是重点，而只是你误以为是。那怎么样结合我们前面讲的读书计划加笔记步骤呢？我希望大家能把这两个单元的内容能够稍微有一点时序上、步骤上的认识，这样子在未来操作起来会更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读书计划我们是不是依照每天的安排至少要念20页？所以呢，依照每日安排页数阅读，并完成随堂测验。在完成随堂测验的时候，我们一定会有写错一些内容，这些内容就会被我们记成笔记。第一轮的阅读笔记就是你认为是重点的重点，对应到这个前面简报所讲的第一次的笔记。再来呢，我们在完成每日的阅读页数之后呢，最终一本书被我们念完，我们就会开始写历届考题。藉由历届考题验证学习情况，就可以完成第二轮的笔记。
经过多年考古题的验证，你认为不是重点却被考出来的重点，就要补充到笔记里面。经过考古题的验证，你认为是重点却未被考出来的重点，需要被剔除。已经成为基本常识的观念，也需要被剔除。这些东西是属于重点，但是对你来说，对你个人来说，已经不再是重点的重点，需要被剔除。依照我们现在这样子的读书计划加笔记步骤的综整，在我们念完第一轮的阅读之后，我们已经有一本相当于我们一本课本的笔记。假设我们今天有10个单元，一个课本里有10个单元，我们从第1章念到第10章，念完之后会产生一个第一轮的笔记。经过考古题的验证，我们会产生第2轮的笔记，会有第2个版本的笔记。经过增加，经过删减，事后呢，我们就不再阅读原本的参考书。事后所有的考试，我们都仅只阅读我们的笔记，所以笔记相当重要哦。你第1轮记录的笔记，还有第2轮用考古题去验证、去补充、去删减、去过滤的笔记，都是相当重要的东西。因为在我们这个读书计划里面，你想要缩短你的阅读时间，你想要增加你的读书效率，重点就在这里。因为未来我们看的内容不再是课本了，一本参考书300页、500页，如果我们要重新读第2轮、第3轮、第4轮，所消耗的时间非常的大量，而且你会阅读很多根本就不是重点的内容。那到底阅读什么样的内容是符合你的需求，符合你的未知，符合你不知道的内容呢？符合你常常忘记的内容呢？就是你的笔记。所以你的笔记必须最终要取代参考书，这是我们这个读书计划最核心的重点。在未来念第2轮、第3轮、第4轮的时候，你都必须要生产出第2轮笔记、第3轮笔记、第4轮笔记，重复更新浓缩笔记，直到笔记浓缩的分量适用于进考场考前快速复习。这是到一个什么样的境界呢？我跟大家说我自身的例子。一科专业科目在进考场之前，我最后只带一张 A4 纸进考场。那张 A4 纸上面就是我从一本课本浓缩成20-30页的笔记，浓缩成10几页的笔记，浓缩成3-5页的笔记，又浓缩成一张 A4 纸的笔记。所以当我进到考场里面，看到旁边的考生，其他考试的同学们，他们可能在考前复习的时候，他抱了一本厚一本300-500页的讲义，在那边快速翻阅，很茫然的，完全不知道自己要看什么东西，东翻一点西翻一点，希望可以考前猜题猜中的话就是他的。然而我们却不是这样子盲目，我们只需要拿着我们那一张笔记，知道自己的缺陷是什么，知道自己的缺点是什么，知道自己容易忘记的内容是什么。我们比其他人更有明确的方向性，而且也不会很茫然，我们带的资料内容也相当的精简。这就是我们可以快速阅读第2、第3、第4轮的重点。接下来我们来实际操作一下，讲一下这个笔记要怎么样去实作。为了方便大家能够理解，我就不特别针对哪一个专业科目去引用，我们直接引用新闻。这是一个疫情指挥中心8月到9月的新闻，大家可以花一点时间在这边暂停一下，去分析一下你会怎么过滤这篇文章的文字，哪些是关键字。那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关键字是什么。第一个重点就是维持疫情警戒，就是代表说在这个时间点之前，我们一样是2级，那我们只是延续2级警戒，这是我认为这个篇文章的重点。还有一些通案性的原则，饮食除外，外出全程要佩戴口罩，10连制保持社交安全距离。再来就是室内空间1.5米每人，2.25平方米每人。
室外的话是1名每人1平方米每人。集会活动人数的上限放宽为室内80人，室外300人。婚宴公祭，还有同住亲友聚餐不受限使用隔板、梅花座及专人分菜。再来就是医院探病的部分，开放加护病房、安宁病房、呼吸照护病房、精神科病房、儿童病房、身心障碍病房，病况危急及住院天数达7天以上者之探病。探病者需遵守探病时段、人数限制及出具阴性筛检证明。再来就是开放的一些区域 ，K 书中心、室内游乐园、海钓场、海泳、浮潜等水域活动，这些是我初步觉得是关键字的重点。但是中间也有一些，虽然它是重点，但是它其实已经是大家心中的常识了，它已经不是那么容易忘记的事情。比如说什么，哪些东西可以去除呢？维持疫情警戒，本来就是2级，延续2级，那不就跟原本一样吗？所以这个东西虽然是我认为的重点，但是其实没有记的需要。再来就是外出全程佩戴口罩，这也是大家已经习以为常的事情，所以这也不是需要特别记的内容。再来就是10连制保持社交安全距离也一样，虽然它是大家需要注意的重点，但是大家都已经习惯了，这也不是需要注意的内容。再来是什么？同住亲友聚餐不受限使用隔板，这个内容的话也是非常符合逻辑，就是你们本来就住在一起了，如果外出聚餐还要使用隔板，实在是没有这样的必要。这几个点是我认为应该要删去的重点。所以我们最后可以汇总成剩下的重点，我们可以汇总成一张清单。我把关键字写在右边，这些就是我刚刚那一篇文章所留剩下来的清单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逻辑是什么。我把它分成几个大项：通案，通案就是不管在什么样的情况下都必须遵守的规定。室内1.5米，室外1米，室内80人，室外300人。那为什么我没有记平方米呢？因为它就是2.25平方米就是1.5乘1.5嘛，1平方米就是室外1乘1嘛，所以这个也不需要特别记，你只需要把这个部分记下来，后面是可以推导的，所以就不需要特别记。这也是我们常常在考试的时候可以用的小技巧，逻辑上可推导的内容不需要特别注记。再来就是按场域、按情况去分类。比如说场域的话，就是医院、室内，还有水上。医院里面又分成哪些呢？严重的分类，需照顾的分类，还有特殊的分类。所以把加护病房、安宁病房、病况危急、住院达7天，我把它分类在严重里面。呼吸照护还有儿童，我把它分类在需照顾里面。精神科跟身心障碍，我把它归类在特殊。那有一个但书，就是你不管是上述这哪几种，探病时段人数限制要出具筛检阴性证明的规定。我就这样初步做逻辑的分类，这些就是我的关键字：医院、严重、需照护、特殊、但书、室内、水上，这些是我认为帮助记忆的关键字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当这些关键字变成表格的状况下，会是什么样的内容。通案的话，室内1.5米，室外1米，室内80人，室外300人。表格内的话，我依照场域的部分分成了3大类：医院、室内跟水上。3大类里面分别归类了哪些场域呢？水上就是海钓场、海泳、浮潜，我把它写在里面。室内就是 K 书中心、室内游乐园写在里面。医院的话，就照我刚刚所说的严重、需照护、特殊、但书来分为4大种类，帮自己在这个逻辑架构下去记忆。再来就是树状图笔记，也就是逻辑的笔记。我们可以看到通案一样，它就是一个独立出来的东西在这里。那我可以用我的逻辑上就是用地点去分类，依照地点有分医院，医院又分成这几个。严重的
逻辑上分为严重的，逻辑上分为需要照顾的，逻辑上分为特殊的，逻辑上分为淡疏的。地点也还有一个室内跟水上，这样子去按逻辑去做树状图的分类。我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希望这堂课可以帮助到大家把笔记记得相当清楚，让你每一次浓缩笔记都是有效益的，最终考前可以拿出一张浓缩版的精简笔记，帮助你的阅读效率。谢谢。